朋友们好，我是一个肾的眼睛从这个房间睡醒了。今天是我流浪西藏的第9天，东西呢都收拾好了，洗这个鞋子没有干，袜子、衣服都干了。今天的天空非常的好啊，蓝天白云。哎，你好，崔小芳。出门前先检查车辆，一切正常，出发了。今天去汉中方向。车没有油了，92加85的。给钱给。85找15。就这个村了，开始蹭饭。这就是阿姨。奶奶你好，在洗衣服呢。啥子？我是旅行的，路过这里。我电动不到我耳朵聋子。哦，能听到吗？啊？能听到我说话吗？我动不到你的。哦，那动不到算了，好，谢谢啊。这里有个美女，穿的好漂亮啊。美女你好，可以打扰一下吗？我是旅行的，路过这里，可不可以在你家里吃晚饭？不行啊，好，谢谢啊。兄弟们，今天可能要凉了呀，再往前走一下吧。那田里面有2个阿姨在干活呢，去问一下，他们肯定没有吃饭。阿姨你好，还在干活呢？中午了还不吃饭？早啊！啊，我是旅行的，路过这里，可不可以打扰一下？啥？中午能不能在你家吃晚饭？哦，我们经常不在家吗？不在家。你是哪里啊？河南的。你是河南的。啊。经常不在家嘛？不在家。这是搞的啥菜？豆饼子。哦，好，那谢谢啊。这里有2个叔叔在洗菜呀，这肯定有的吃。叔叔你好，在洗菜呢。这中午做饭呢。啊？这中午做饭呢。可以打扰一下不？中午能不能在你家吃晚饭？不行啊。中午就走了。你今天你干啥的嘛？旅行的，记录乡村生活，到处跑的。叔叔，你吃饭了没有？啊，你吃饭了没有？吃过了。吃过了。啊，吃过了，算了，好，谢谢啊。阿姨你好。阿姨你好，这在搞啥呢？啥子？我是旅游的，路过这里，可不可以打扰一下，在你家吃晚饭？不可以啊。好，谢。你说我不找人。好，谢谢。小娃子给我们打了豆腐的。好，谢谢哈。Hello， 你好，美女，可以打扰一下吧？我是旅游的，路过这里，能不能在你家吃晚饭？现在不是吃饭的时候吗？中午不是吃饭的时候吗？这不是，我们这吃饭都是3、4点吃饭。3、4点才吃饭。好，那谢谢啊。这里有一个大叔，应该刚从地里面回来，这一下应该可以吃上了吧？大叔你好，在地里干活刚回来啊？我是旅游的，路过这里，可以在你家吃一碗饭吗？我们家这里不吃饭的。不吃饭？往上走，上面有，上面就有吃饭的，快了。那好吧，谢谢。兄弟们，来到汉中太难了，今天只能先吃个泡面垫上一垫了。当我拿出泡面的这一刻，看到的这里有个阿姨，去问一下这个阿姨去。阿姨你好，可以打扰一下吧？吃午饭了没有？吃过了。这边他们不是说4点钟才吃饭吗？4点钟啊。你们这边都一般几点吃饭都是3点了。3、4点。我能不能在你家里吃一碗饭？那我不要。不行哈，那谢谢哈。哈喽，美女你好，可以打扰一下吧？你吃饭了没有？吃了。我还没吃呢，能去你家吃一碗不？你做么子的？我旅游的。真可以，假可以。你看你好吗？你跑那么快。兄弟们，今天太难了，看来是吃不上饭了，先吃点泡面垫上一垫吧。做完继续赶路。到石阙了，这个酒店看着好牛逼啊！我台姐给我买的物资回来拿一下。扫一个共享电车，现在去拿快递，是不是这2件？我不知道呀。你看一下姓申的。9219。对。 3986。电话尾数是
3101拿好了，这里面是做饭的气灶，然后这个是床垫。晚上就在这个地方安营扎寨了。这个江边啊，夜景不错。太饿了，先搞点吃的。现在开始做饭了，兄弟们，这是今天拿的气垫，然后这是 LED 灯，太阳能的，然后这是做饭的。但是这个火是不是感觉有点小啊？这么小的火，兄弟们正常。水终于开了，现在下入面条，下入难得粉儿，再把隔壁老李家的白菜放进去。面条好了，开喽！兄弟们先吃，我再吃。但这个火有点小，这个火只有这么小，太小了。开吃了，兄弟们。这个床是一点气都没了，现在给它撤了，把新床装上去。现在呢已经铺了一层了，然后再把这个气床给放上去。这个是1米的。现在开始充气了，搞好了，兄弟们，这边刚好放个床，然后这边放物资，然后现在把物资都给摆上去，都摆好了，终于可以睡觉了。躺在这里太舒服了，兄弟们睡觉了，拜拜，晚安了。